过去已经过去，未来未必存在，让我们继续相信现在。是在你旁温暖的胸怀里，总是听得暖暖的叹息。你那不屑说谎的眼睛，时间教了自己回忆。这首《看年轻轻落下》，我很感谢微服为我写这首歌，他陪伴我从1988年开始到现在，所以算算也蛮多年的时间。那今天很荣幸能够参与这样的一个盛会，能够帮助这样多的慈善的团体，所以我很谢谢大家出席，谢谢你们欣赏今天晚上的整个演出，谢谢大家。